今天我来到了弥萨嘎的一个 condo， 然后这个马桶呢是存在着上水问题，然后这马桶也比较老旧了，然后呢客人不打算修了，然后打算换一套马桶，然后这个是客人买的马桶。这个美标的，我比较喜欢这种马桶，然后呢一会儿给客人把这些马桶都换上，大概就这么多活儿。 OK， 再说一下这个，就像这种马桶，很多这个 condo 里的马桶呢，这个连接的水的这个管子呢都是这种的，不是 flexible 的这个，所以呢一会儿给他肯定要换一个这个管子，要不不同的 size 的型号马桶放上去之后肯定对不能直接对上，这个是调整不了的，大概是这样。旧的马桶拆下来了，然后呢给它换了一个，重新换了一个这个软管，然后把这些都给清理了，然后把这个安好的这个新马桶装在这儿就可以了。现在这个马桶呢已经装完了，然后现在试一下看有没有问题，把水先开开。看看，检查一下这个接点，这个接点，然后再检查一下这个接点和这个接点，看有没有漏水，然后再看一看四周有没有漏水现象，这是最后的检查一下。试一下，这个都没有漏 ，OK， 这边 OK， 这边 OK， 所以呢，这就结束，把这个盖子盖上就好了。OK。